贝贝，爸爸回来了，看看我给你带什么儿童节礼物了。是什么礼物呀？看看，当当当当。哇，带什么礼物了呀？爸爸给我带的儿童节礼物。贝贝，妈妈，我们一起种的花都开了。这是你，这是我，这是爸爸。为什么这是我们呀？因为你们很少陪在我身边，所以我看到了这三朵花，就等于看到了你们。